咱们来跑一把卡丁车。这是咱们的车子。这个地面有些许的滑，我还没改轮胎呢，直接给我飘出来了。不过还好，咱们现在拿了第1名。我这个车子好像扛受不了我这个扭矩呀，兄弟们。这个地头好飘呀，根本轮胎就抓不住。因为咱们刚开始嘛，我的车子也没有改太好。吃这个金币可以后续咱们改车子可以使用到。漂亮，吃到了一个钻石，钻石也可以改座椅，可以改咱们的轮胎。这冰雪路面，咱们的轮胎根本就抓不住。一会儿看看咱们第1圈的圈速吧，有点上不去了，有点我觉得。这个轮胎根本就不听使唤，你知道吗？还好咱们吃了很多金币。早知道是这张地图的话，兄弟们，咱们还不如跑草地呢。草地都比这个要好跑，我觉得我车子一会儿要散架了一样。目标是3圈啊，第1圈圈速出来了。跑了多少？刚才的圈速？这一个加速都给我加懵了呀！吃这个，吃到这个，没吃到，吃到那个有5个金币。小技巧啊，如果你调不过来头，兄弟们直接复位，学聪明一点。金币可以吃不到，但是第1名咱该拿得拿。根本就拐不过来，拐不过来玩应该跟咱方向盘有关系，因为咱的方向盘没有升级。后续咱可以升级方向盘，升级座椅。我觉得咱们这个悬挂需要升级，不升级真的是难跑的一批。吃到这个部位，遇到金箱子该吃。咱们现在第1名，第2圈马上要跑完了，还有最后1圈。差不多1圈咱们也需要跑个1分半，看看这最后1圈咱们能不能刷个新纪录。现在最好的记录是1分21秒，没吃到，没关系，我车怎么翻了？不要着急，再怎么跑都得跑3分多钟吧，差不多。一加速，咱的车就受不了。漂移，飘不过来了。这人怎么还反跑呢？这人跑懵了。这也没有好金币呀。最后1圈了，咱们的第1势在必得。咱们的速度一直是拉满的，105迈。加油！出了这个弯应该就要到终点了。冲！最后的终点，咱们来了。又刷新圈速了。